开天，海里就蕴藏着千古神秘的力量。让我们今天来看看海浪的秘密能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无穷希望。让地球越变越健康，越来越美丽，可以是一个观念。更可以是个行动。绿色幸福邀请你和他还有我手牵手做就对了。我是漂流在海上的拍，对，中年拍。在海上的生活好无聊啊，我真希望能够有个同伴来陪我。可是我真的不希望是这种同伴，好可怕！救命啊！气候变迁对人类带来极大的警讯，各国纷纷思考如何减少对化石能源的依赖。可再生能源的重要性再度浮出水面。可再生能源就是来自大自然的能源，如太阳能、风力、潮汐能、地热能，取之不尽，用之不竭。单单太阳光就可以满足全世界2850倍的能源需求，风能可满足全世界200倍的能源需求，水力可以满足全世界3倍的能源。一项研究认为，到2050年，可再生能源可以满足全世界能源需求的40%。至于该怎么利用，就有待绿能发明家持续的努力。欢迎收看绿色幸福学，让我们用绿色的行动、绿色的观念一起来学幸福。今天要讨论的主题呢是再生能源，这是我非常喜欢的主题。然后我要介绍两位跟我一样喜欢这个主题的观众代表。第一位是我们的嘉文，董哥好。还有第二位是我们的周彤，主持人好。讲到再生能源哈，我想问一下二位哈，你们觉得，那你们脑袋里面想象最好的再生能源是什么？我想到是人力发电耶。人力发电？对啊，例如上班还不够累哦。可是你看，如果我们平常走一走，然后那就是走路过程就可以发电，或者骑脚踏车边骑脚踏车边运动就可以发电，那不是很方便吗？我就不用任何装置了耶。那周彤嘞？就是像家里养就是宠物老鼠啊，它就是每天晚上都会一直跑它的那个涡轮，然后我就想到跟发电的那个涡轮就是很像，想说就是它每天这么喜欢。跑的话，就是说不定也可以为我们带来一些点。真的好聪明哦，还不错，还不错。今天我们请到两位来宾呢，就跟我们深入了解一下这个所谓的海浪发电哦。那海浪发电，因为台湾四周环海，所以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意思的一个议题。首先我要介绍的是，第一位是我们的海浪发电的发明家林明宏林先生。主持人你好，你好，你好。第二位是我们万能科技大学光电工程系的周建恒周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首先我要问一下啊，这个台湾四面环海，为什么到好像这几年才开始想到用海洋跟发电扯上关系？那海洋到底跟发电有什么直接关系呢？最近几年，这个油价涨得很厉害，主要是金砖四国，因为很多国家都开始很大量人口使用这个石油、石油能源。嗯，那另外呢，的确是环保问题，我们的地球的气候，因为过去多长年来使用这个化石能源，使得这个二氧化碳浓度跟这个温室效应都变得非常明显。嗯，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在现阶段，世界各国不只是台湾，都在寻找新的绿色能源。那因为台湾刚好是做环海，有蛮丰富的海洋能源。那当然，海洋能源分为四种。嗯，因为潮汐是再来是这个海流，然后呢海浪，还有温差，温差也可以，对，海水温差就是深层的跟浅层的海水温度不一样。嗯，那我比较关心的，我比较有兴趣的，主要还是在海浪发电这部分。OK， 那我就想问，就是说这个台湾有海又不是这两年的事情啊，那为什么一直到就我们真的能源有危机才会想到用海浪？为什么之前没有想到用海浪，反而是先是火力啦等等的风力啦，才后来想到海浪？不过讲这个就蛮专业的，是因为我们说绿
色能源，事实上比较起化石能源来讲的话，它的能量的密度是相对低的，是相对低的，所以在成本上，现在有比较大的落差，对，比较大的落差。所以要是没有在一定的政策的导向，或者在客观环境的压力底下，可能人类会比较不会这么积极去寻找绿色能源。但是就是因为现在刚才我讲的那些现况，危机，哎，现在的危机，它就开始慢慢的在。经济条件也好，科技条件也好，慢慢会往这上面走。事实上，观念上也在调整啊，用绿能啦、再生能源取代啦。那除了台湾在用，就是有思考或研究，海浪发电之外，其他国家有在做这件事情的吗？有。它事实上就是海浪发电这个做的目前在世界上做的最投入的，而且它这个投资量也最大，人员参与最多的应该是英国。还有像挪威这一带，不过现在还是主要是在英国。英国的他这边投入最大的时间跟金钱跟这个资源去研究海浪，最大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他那个地方的地理条件的关系，所以他那边的海浪的资源是非常大，一公尺长的波钳，大概可以60-70千瓦。就相当高的一个能量。我们讲到这60-70千瓦，对，这算是一个很大的单位数字了。就发电量来讲，对，千瓦一千，比如刚才说人力发电，一个男人哈，一个男人请全力去发电，大概1/4马力左右，0.7千瓦左右，一马力，差不多等于1马力，对，它还不到人，还不到1/4马力。所以我们真的要这个很敬畏大自然的力量啦，这没办法跟它比啦。文献上最早的波浪能转换器可追溯至1799年的一项由法国人发明的专利，之后一直到1970年代发生第一次石油危机，人们才意识到开发替代能源的重要性。欧洲以英国为首，率先开启了波浪能相关研究的纪元。斗哥，想要问一下哦，就是像既然人力发电就是相比起来能量很小的话，那是不是海洋发电跟其他再生能源比起来的优势就是它能量特别大，或者是其他什么优势？哦，对，就是那海浪发电比其他的再生能源好在哪里？海浪发电它其实优点很多，如果跟风力相比的话，它相对来讲能量密度是比较高的。你看我们坐的风车都做得非常巨大，对，非常巨大，原因跟空气的密度低，所以它带的能量就少。是，那海浪因为是海水的温，这个海水的密度相对高很多，所以它的能量带的这个功率就大。那这样有个好处，就是我们不需要做的很大很大，也有相当大的这个电力可以使用。哦，就是小巧而有力啊。对，但又会想要再问问看，说就是，既然它这么好的话，可是这种装置放在海洋里面，会不会就是看起来很环保，但反而去影响到海洋生态？例如，可能漏电就电死鱼之类的，把鱼电死，然后这样好像也不环保。对，其实这东西好像放海里面，会不会有生态的问题？会不会有什么漏油、漏电的问题啊？这我们先来请教一下我们的海浪发电的发明家哈，这个林先生聊一下，就是你自己有参与过几个这种海浪发电器的这个实验吗？那它会有这些什么漏电漏油的问题啊？如果是海流发电，它有的设计是那发电机是在海底的。哦，海流发电，发电机在海底。海底的，那个甚至有一些波浪发电，它也设计在海底的。这个就有这种危险。但是我这一套风谷式波浪发电呢，所有的发电设备都通通在海面上。真正跟那个海浪接触的，就浮筒跟波浪接触而已，其他完全没有接触到电的问题。所有发电都在上面，所以不会有漏电这种状况。刚刚有讲到这个对生态有没有影响？如果是海流发电的话，它会有影响。因为那个鱼在经过嘛，那个其他在存在海上海底下的都会有。但那各位想想看，那个浮筒跟这个波浪这样接触而已啊，本来波浪它就在动了嘛，对，所以完全这个海洋生态都不会受到影响。那像林先那个，我知道你有一个这个鼓风式的装置，好像有获得专利嘛，对，而且非常快的时间就通过了，对，所以这个研发过程应该都很顺利，很简单啊。不是那么简单啊。我会想到我们四面环海，是不是让海洋能是不是来探讨一下？我发现说啊，
能够承担这么大能量的一种绿色替代能源呢，只有海洋能源。一个这个懂得电机动力的人呐，看到这啊要发明这个非常简单，但是呢，真正深入去想的时候，我想了三年多啊，还没办法想出一个办法出来。好，为什么呢？因为主要它波浪的变化太大。你到海上看，也有时候小一点，然后突然就大一点，就大太变化无常。再来加上变化无常的海象，什么叫海象？大风、大浪、风、台风。所以这一般的传统机械传动的方法都无法胜任。我本来要放弃了，突然有一天就想到说，我们小时候哈，你们这个年纪没有看到了，帕蒂亚根啊，打铁的地方，它没有电动的风鼓，风鼓机哦，它是用有没有？用推送的，你的年龄有没有看到？我看过，那就有点年纪了。是，看样子也知道。这样也有能量出去，这样也能量，随便这样拉都有能量。对，我发现非常高兴，因为这个是截取波浪最好的一个方法，所以就赶快去写发明专利。写了以后，我先从美国丢，台湾也同时就丢过去，也想不到。台湾这十个月就准下来，一般发明平均大概要三年，准不准才要三年才能。哇，你三分之一的时间就拿到。我十个月，但想不到美国十一个月就准了。哇，那我真的，这个可应该是它的独特性啊，印证了这个独特性。是，所以会专利一定就是说全世界找不到了。对，找不到了，就是你了。而且又完全没有意义，没有什么啰里啰嗦的反驳哈。是，所以刚刚林先生讲到了他这研发的过程哦，那我反过来要问一下周教授哦，那这海浪发电大家都想啊，林先生想到很多方式研究很久了，那真正这个研究海浪发电会碰到最大的困难会是什么呢？真正最大的困难呢，它这个因为海浪。它有海浪是没有错，能量也蛮大的，但是海浪本身能量蛮大，但是它有一个能量转换，energy converter， 我说到我们海浪发电机英文叫做 energy converter， 它是一个能量转换器，这个转换的效率低，就跟林先生刚刚讲，它效率低的原因哈，就是浪时有时无，时大时小，就是它不可预测这样子。对，那这样的情形下，你的机器很不好设计，你特别是你的设备很不好设计。是。那如果是说它相当稳定，像比如说。包括我们风力发电机，相当稳定性都蛮好用的。那风力发电机，它虽然比海浪稳定一点，但它面临这种时大时有的风的时候，它一样会面临类似的困扰。所以这样跟各位聊哈，我真的发现这个海浪发电不是梦啊，好像慢慢的在林先生的这个研究发明之下，一步一步的往真实迈进了。然后周教授呢，在下个单元会给我们带来一个巨大的模型，我们来看看呢，到底周教授研究的状况如何？海浪发电真的能在那模型里面模拟出真正的状态吗？我们变成好朋友了，漂流在海上有个伴，真是不错，对不对？很开心的他，只可惜啊。我手机没电了，不然的话我们就可以求救，是不是？听说有人会用那个海浪发电，你知道吗？我当然知道，你不知道。哎呀，如果这能用海浪发电的话，我就可以打电话求救，多好啊！我什么都不知道，只知道我肚子饿。你还笑哦？在这座青春洋溢的校园里，有一位人称怪博士的神秘教授，在同学间流传着。他应该是从火星来的吧？第一次遇到这种上课怪怪的老师，哎，笑好像有点不太好笑。但是其实老师这样蛮可爱的。这个传说中的主角就是周建恒教授，在同学眼里，他不仅是一位怪博士，也是一位疯狂物理家。他曾经在教室示范汽油火箭。把天花板射破一个大洞，倒数一下好不好？倒数好不好？5、4、3、2、1 ，Happy New Year！ 也曾经被史特林引擎实验机组的蒸汽烫伤，但这都是他认真教学的证明。
我每摆一次，我放掉它这，放掉它那个齿轮的时候，齿轮放掉的时候呢，我这齿轮哈会对这个摆给它施以一个轻微的推力。一件件精致的教学道具，全都出自周建恒的巧手。其实周教授从小就对任何事充满好奇心，常常动手制作属于自己的玩具。我小时候做的第一架望远镜，前面一个镜头实际上是我父亲的，这个老花眼镜，用这个镜头做出来的望远镜，我可以看到这月球上的坑。所以那个时候，事实上我就已经不断的在磨练我这方面技巧，所以到现在算是比较熟练一点。从风力发电、地热发电到现在的海浪发电，他时时刻刻想着如何利用绿色能源，既不会对环境造成负担，也能让人类永续生存的方法。好，这个风筝现在拉上这样拉上去，你看到这个标是平的，它可以变，它这时候是活动的。看到，你看这个设计它是自动当中迎风发电。在他生活中也离不开物理，或许是一阵微风、一片落叶，都有可能是他的灵感来源。而当初会有利用海浪发电这个构想，也是他在学校散步时，旁边那条河流给了他灵感。于是他有了更远大的梦想，那就是实现海浪发电的构想。他与大四专题生开始制作海浪发电机，从粗胚到成型，他们也经历过一次又一次的失败。我们曾经有就做了六个小时，那只加了四根棍子上去。其实那我们就觉得，虽然有进度，那觉得很失望啦，就是今天进度只有这一点点。其实隔天之后，我就问过老师，老师说这样加还蛮不错，其实算是一个肯定吧，可以继续往延伸的地方去摆。这样子就觉得，哎，好像渐渐的真的往这个加支架就出来了，加上一些穿刺啊等等的人家结构的力的一些使用上面，觉得哦，终于正常，所以我们才突破这一块块的横架结构，一根一根的去完成。不过努力过后的果实是最甜美的，经过无数次的修正与改进后，海浪发电机终于完成了。而当灯亮起的那一刻，代表着不仅是实验的成功，也点亮了绿色能源的新希望。周教授，你在这过程当中啊，我们上个单元也跟林先生聊啊，事实上全世界还没有国家真的把这海浪发电付诸实行嘛，是，所以至少感觉上是个遥遥无期的过程。可是我知道你在英国也拿到一个发明奖啊，那这发明奖是什么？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搞不好这个东西就可以直接做了嘛。因为我们常常讲一个叫专家盲点，专家盲点就是，比如你做船舶工程的，你在做海浪发电的时候，就太依靠船舶工程的这个技术。那我本身学物理的，是。那我为什么投入这个海浪发电？那主要是因为我在学校教绿色能源科技，另外呢，我学生有专利制作，所以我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我就想办法做一个，把专家的一些既有的成见都把它丢掉。纯粹从科学角度，从物理学的角度，因为物理学包括好多，不只是力学而已，这是真正要的。因为有些时候你用这个方法，就是事实上就不对。但是你不如总体来考虑一下，从科学的、从物理角度来考虑一下这个问题，把可能性更放大来看。对。所以我们可不可以聊一聊你在英国的这个发明奖，到底什么东西让你拿到了这个发明奖呢？这个发明奖事实上啊，我是在台湾。给学生做专题竞赛，做专题竞赛题目，在台湾竞赛的七八次，但是我们学生很努力，但他们学生在表达上弱，所以评审都不了解。所以说七八次是屡败屡战这样子。对，在台湾做屡败屡战，后来我的心里想，与其这样子，不如我亲自来讲一次。那我就到英国去比赛，所以我就到英国去跟他们解释清楚里面一些设计的要点。等一下你们看可以看到那个结构很简单。是我常常讲说海浪发电是个很复杂问题，但它的结果它的答案绝对不能复杂，它必须简单。那像以全世界各地来看呢，林先生刚才有讲啊，说这个每一个装置都有它的盲点在嘛，都有它不足的地方嘛。对，那事实上这海浪就您来看，它有没有可能变成我们再生能源？绝对可能，绝对可能，我觉得绝对可能。可是以前讲风力也是绝对可能啊，后来也是觉得好像有点怪怪的这样。风力目前
对，没有错，他是面临一些问题，但是呢，他还让我举几个例子，他跟太阳能比的话，他晚上也有，太阳能晚上没有。啊，对对对，风力的话，刚才讲过，能量密度低，能量密度相对海浪来讲是比较低的，这是一个。另外风力，它相对来讲，它有的时候是海浪的话很稳定，就始终有，晚上白天。那风力有的时候没风，这绿色能源一个使用上一个天然的限制。好，斗哥，来嘉文，我想问周教授，因为刚刚就是讲到那个海浪发电，可是我很好奇，就是因为我是把那个装置放在海洋上面嘛，那个电我怎么把它牵到陆地上来呢？这个问题非常好，因为很多人考虑这个问题。事实上他们别的像海上的风力发电机，就在离岸式的风力发电机也有类似的问题，通常都用海底的那个电线把它牵过来。但是也有人想着别的办法，比如说用一个船过去，先把能量转换成另外一种能量，比如说氢能，先把这样转，然后把船开过来，叫能量船、能源船开回来，也有人这样子。好复杂。想请问一下，就是既然要花这么高的成本，无论是海底缆线或是用船去载的话，会不会反而就是更耗一些成本，要转换它或者是要运送它？周董，你真的很吹毛求疵，你这样念要算了。好了，就是说我们要把那船载这氢能过来的时候，也要用到什么油啊、能源啊，相对之下会不会也是一个耗能的过程？整个来讲会把它核算。为止，这个不是，这还好，它是一个要考虑的问题，但是它的方法一定可以解决，一定可以解决。所以在你们研究过程里面，加加减减、层层除除，就是要把这来回的所付出的这些能源要核算到，就是跟我们产生的能源不能说浪费太多嘛。没有错，他刚刚讲是很重要一个问题，但是还好这可以解决得掉的，而且已经有办法解决了。对对对。那我另外一个问题是说啊，那海我们都知道腐蚀性很高啊，这些装置。有没有可能在用没多久它就坏掉了，又要再换一个？这是非常好的问题，因为在我为什么不做海洋流发电？因为水下设备非常贵。那另外就是刚才这个问题，在水下困难，就是它长时间运转，包括海浪发电都有类似的问题。但是这也是有现有的这个技术可以处理，特别是像我这样的设计，基本上在海面上。那所以它像船舶技术，它是可以处理这种腐蚀问题的。近来，波浪能发电又受到许多瞩目，其中英国、葡萄牙跟爱尔兰在政府的支持下，已经陆续规划并且建制完成波浪能测试中心。从1970年代至今，波浪发电的发展比起太阳能跟风能落后不少。原因除了必须克服先天上严苛的海洋环境和庞大的资金需求之外，政府的支持态度更是关键。那现在刚刚提到绿能哈，然后有提到风力、海浪，好，那太阳能我们其实之前也谈过了。我想再问一下教授，就是还有其他的吗？还有其他除了海浪之外，我们正在很努力在开发的绿能吗？因为我刚好教这个绿色能源是地热。地热也是一个，废啊，还有这个叫废热，我们人类用很多废热，这是第二个，还有就是生殖能源。可是这几个这样听下来，好像还是海浪发电比较可行，听起来比较让我们可以相信哦。我个人是认为如此。因为刚才讲说潮汐是洋流，温差，海水温差，还有海浪，我认为海浪发电在台湾最适合，因为它的成本的问题，因为它的相关法律的问题，它技术的问题等等。我觉得大家好，既然你都没有把握哈，我们要到实作去来看看你这个发明奖的这个模型啊，看看到底海浪是不是真的如你所说的那么好用，然后真的那么有机会变成真的。来，周教授，我们到实作去。这个看起来，这个好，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了。这个我们要怎么开始看这个模拟的机器？我基本上希望说是它的机械结构要越简单越好。当然，我身上还有一些篇论文，特别讲说这个我叫它取能浮体，它的质量跟光量要越轻越好。而整个的设计呢，它实际上分为两部分，一个是平台的部分，就红色的部分，是一个是取能的部分。意思就是说，海浪能来的时候呢，由它来把海浪能取出来。取能，对，是取用能量。哎，我叫这个取能浮体。是，那这个平台本身呢，是这个，就是它只是一个支架而已。那分为大致上分为这两部分。那这个取能浮体跟支架之间，
分别装这个线圈跟磁铁，这个设计线只是一个圆形了，是是。这样真做的时候还要再改善。这个呢，哦，是浮动的，对，整个是浮在这里，它等于飘在海上。如果在海里面的话，对，它是飘，所以它是这样，因为它可以整个在海边任何地方都可以设置。哦，我现在看到了，这脚是没有着地的，对对对，我还以为它站在下面，很多人都这样认为它站在下面。它的重点之一就是说我整个平台即使是在完全浮面的，完全浮在，可浪来。平台不动，那个群人浮力动，那平台不动就要用有几个巧妙办法。我喜欢用巧妙而简单的办法把它稳定下来。它真的能发电的，现在这个当然真的能发电，就这么小的一个池子它就能发电。你不要讲那么小，这在我们节目里面很大，你知道还好花了很大的功夫弄起来的。可是如果在海浪，在整个海洋里面，这只是很小块一小块，所以你想想，如果这个能发电做大的话，你的电力会多少？好，我们那个周彤，你到那边去一下。所以我们现在是你这桶子放这边，应该就是要让它打起那个波嘛。对，所以我们用压的吗？用压的。就压的产生吗？好，来。我觉得两位同学学习能力非常好，马上就可以操作。是吗？想不想来试一下？哎，真的呢，那边就亮了呢。去看一下。所以我们是用这个取能装置，然后接电到那个灯泡去，让它发亮。对对。哇！而且是它这个浪，现在浪其实并不很大，在海里的话这个不算大浪。哦，当然，它已经有这个叫。这个在海面上叫做风平浪静，对，几乎是海风浪静。那真的浪大的时候，应该就是啪啪这样子的浪啊。嘉文要不要试试？好啊，我很想。所以这样看起来，我们如果把这个池子想成大海，然后大海里面有这个机器，然后想象这个浪24小时不停的这样拍打拍打拍打，然后我们把那几个灯想成万家灯火啊。绝对可以讲，是，这就是一个演示的过程，对，谈这个事，那就这个海浪发电在你这个所谓发明奖机器里面，它已经成型啦，对，没有错，就可以做啦。那为什么不马上就把它放到海里面去，然后我们台湾整个岛上的供电就可以由这来做啦？这个因为作为一个科学家来讲的话，整个的研发到最后产生使用的，我们说商业运转，它实际上有一个过程的。这个已经很接近使用，但是最起码的一个实验数据或者一个模型，我现在并没有做。像这个到英国去比赛，全部是手工木材做的，木材就是。但所以这个实际上需要经费的，是经费。所以你现在问题是在经费上面。对。那在这个已经就差那么一小步了，人家说还一大步，这是一小步就已经成功了。那经费取得上面不是应该可能会有一些这个团体或什么政府相关单位来帮助吗？是我们的政府的确有些经费的，提供经费的，像国科会啊等等，但是因为我常常讲说，我们过去走了一段路都是看那个 SCI 论文。SCI 是什么 ？SCI 就是一个科学，一个就是你论文能收到科学这科 SCI 的杂志里面，那就是你能在那个发表的话文章，它就算点。这很多人就最后就专心的写，为写论文而写论文。我懂。那这个我们走的会有一个变得一个比较僵化的。我懂，就是说它变成必须要用理论这些 paper 来让大家认同它，然后到一个级数的时候才可能让它实际的付诸实行，才可以拿到经费。就这个其实我很着急。对，是啊，我也很着急啊，这能源的问题当务之急啊。然后如果还因为这些都卡住的话，其实那个时间浪费都蛮可惜的。是啊，而且我也写了计划，写了那个，但是就是因为这样一个比较僵化的审查制度，其实这个东西到现在政府资助是零。可是这个就一些民间单位，对于绿能很有兴趣的民间单位，应该也对这个计划会有兴趣吧？因为他们的可能这个财力的部分也可以提供很多帮助啊。希望是如此，但是这个还是希望政府在前面帮一点小忙，因为中间民间的钱他花起来会比较。是，他不是专责在做研究，不是专。那你有试过跟一些民间的单位或所谓非营利组织谈过这个事情吗？有人要帮我集资，但是我现在在现阶段还言之过早，我需要一段研究，最后的一个研究过程。等到他初步稍微有点成熟的时候，更成熟的时候，我们再做这个事，做集资。你们这个科学家真的做事情，这个很仔细啊。非仔细不可。那仔细是有种反讽的意思哈，太仔细了，你知道吗？这个是因为真的这个东西可以实现，真的要把它实现出来，要一步一步走，要一步一步走。好，刚刚这样讲就是说，我们刚制造浪，你说在海里面是属于小浪，所以你一说这个装置，不管大浪小浪，
它都可以产生能量出来。对，都可以，是没有任何可能性是产生不了能量的。不，除了是它完全停掉，像现在完全动不动，那还不可能呢，还不可能。只要有浪就可以，就一定有。而且我认为它不需要很大的浪，它不需要，因为这个设计其实非常敏感，是非常就是说它能量转换的，因为我刚才讲过哈，我发现了几个它的一个关键点，这一部分在英国得奖的关键，他们是 clever， 这个设计很 clever， 很聪明啊，对，看起来很简单，但是它市场里面已经有一些仔细的思考在里面，就是其他一般人很难思考到的一些细节，你们都已经思考过，设计过了。对对对对，如果我这样把它放在一个实际可以执行发电的状态，放到海里面，照比例算，它要变几倍？我希望这个，事实上在海里的时候，这个可能做到50公尺、60公尺、70公尺、80公尺都可能。我是做一个长桥状的，因为它这样浪过来，浪这样过来的时候呢，它这里好多线圈把你排在这里，所以它效果非常好。所以它是比较属于长方形的状态。对对，因为我就对适应这个海浪人的特性，因为它会一个波前过来，我拦住，就每一波都接得到这样。对对对。所以那这样的话，可能就是需要大概，因为这看起来大概需要50倍的大小，50公尺以上，50公尺以上嘛，就我们大概超1公尺左右嘛，所以大概50倍大小就可以做充分的发电使用了。没错。没错，而且这个就挂的不止这一两个，可能好多个，然后它这个功率可以相当大，所以我们基本上海浪发电是指日可待了。那我们看到周教授在研究这个海浪发电这台机器呢，我真的看到我们未来这个再生能源的可能性哦。那当然可能还有一些速度的问题啦，可能还有一些枝枝节节的问题啦，我真的希望它赶快解决。可是在这一连串辛苦研发的过程中呢，有一位周教授的朋友呢始终不离不弃，一直跟他一起在奋斗了。下个阶段呢，我们就要来跟这位好朋友聊一聊哦，他们整个在研究海浪的过程到底发生哪些有趣跟辛苦的事情。我们的手机终于有电了，我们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什么呢？赶快自拍，来，看到没？耶，这张照片变成我们永远的回忆。他掉到海里去了，完蛋了，我没有办法求救了。救命啊！救命啊！我想我们必须在海上漂流下去。我本来以为可以不用的，可是现在……你笑什么啊？大船锚、喷水池是台湾海洋相关领域研究顶尖的海洋大学象征。在这里，正有一场关于海浪发电的研讨会在进行。主讲人正是周建恒教授，说明着他海浪发电的理念。重力再加海浪，各种力量通通加在一起，基本上它会是一个平台跟做工浮体这两部分。而线性发电机呢，分别由磁铁跟线圈构成。除了让学生更了解海浪发电之外，也希望能借由海洋大学的资源，能将他的海浪发电获得实验机会。而促成这场演讲的幕后推手，就是周建恒大学时期的好朋友蔡仁智。他们这对哥俩好，有机会聚在一起的时候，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讨论研究海浪。蔡仁智攻读博士时，专注于疯狗浪的研究，对于海浪的特性与习性十分有心得，也因为如此，对于周教授的海浪发电帮助很大。他今年累月来搜集累积的海浪观测资料，也成了周建恒在分析上的得力助手。我在做海浪行为的观测上面是非常的，就是我比较专注在这方面的资料分析上面。那我用的方法之前都是用资料探勘的方式，就资料分析的方式再去做。那它是比较实务性的去做发电的这一块。然后当我们讨论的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发现，哎，其实这一块本来我们也应该是好好去琢磨这一块，因为这一块对于我们的产生的效能是更大的。平时忙于教学与研究的他们，只要一有空，也会相约在海边，相互交换心得与讨论。在这美丽的海岸，时常上演一场理论与实务的思辨，对于他们的海浪发电激荡出一些新的火花。就我来讲，我是针对，从物理学的角度来看，假设海浪
它是有某种凌乱的行为，当然这点我知道，海浪是蛮凌乱的。我假设在这个基础上，我想设想出一个比较理想的海浪发电机，但是有很多实际的细节，实际上我没有跟蔡教授谈之前我都不知道的。但是经过蔡教授这样很多的指点跟他重要讯息的这个交换，我发觉在各方面，在许多方面、许多细节方面，我不断的在做改良。周建恒的理论基础加上蔡仁智的实务经验，使得他们利用海浪发电的梦想一点一滴的逐渐成型。而海浪发电这个梦想，其实早在30年前他们早就立下约定了。也许你不相信，今天这个场景我们又来到海边，我到现在还记得那个场景。晚上到了晚上的时候，我们到海边去逛，吹海风，那个时候历历在目。可是没想到一晃30年了，那我们现在又是一个新的开始，有新的开始，希望把这个事情大家一起群策群力把这事情做好，替台湾的绿色能源做点贡献。将一朵朵的浪花转变成生生不息的绿色能源，他们这对浪花兄弟在海浪发电这条路上将来也会一直走下去。好的，现在我们就来欢迎我们重佑技术学院蔡仁智蔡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这你们两位是什么科系的同学啊？物理系。物理系同学。对，所以当时候念物理系的时候，那个蔡教授，你知道周教授要做海浪发电吗？不知道。那时候好像也不流行这东西哈。对，那个时候还没想到，积极想要在理论物理上有所作为呢。哦，理论物理这样子，还没想到实际的，还能源问题好像那时候还蛮遥远的哈。对。那蔡教授，我们在影片里面看到，知道你是研究很喜欢研究疯狗浪啊。是的。这是有什么样的情节让你会喜欢疯狗浪呢？因为这样子，我从小到常常在海边活动，然后我碰到了3次的疯狗浪。哎呦，是被卷掉的啊？我没卷下去，卷下去就不会在这里。那我因为疯狗浪来之前，其实我会感受到它有一些特征。那有特征的时候，我会避掉。那我这个想法一直都没有被证实。所以我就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到底怎么样去避掉这个疯狗浪的问题。所以能不能简单讲一下，如果我们在海边看到什么状况是要赶快跑走的？我们讲的就是，比方说周期它会稍微变小，就是变快，就是浪跑比较变小跑得比较快，跑得比较快。是。那接下来，它会变缓了，变缓了以后就是拉长了。那这种状况其实它是一种征兆，就可能会有大的浪下来。那这时候可能会造成疯狗浪的现象。所以这个逻辑很像说，那个是说有海啸的时候，人家就讲那个海会啪推很远，然后突然大海啸进来了。对，但是我们现在有实际的数据去看，那因为我们用一些资料探勘的方法去把一些资料去整合起来去看，是它确实有这种现象。狗浪就是人们口中常说的无风三尺浪，学名或称它叫异常巨浪，指的是海上比有效波高出1倍的巨浪。疯狗浪其实是海洋中的一种长浪。历史上1909年，一艘从南非德班驶往开普敦的船就被疯狗浪吞没，船上211名乘客和船舱人员全数罹难。所以周教授，你是知道你同学在做海浪，所以就跟他联系上？其实不是。所以那是怎么回事？因为我们在大学的时候就有很好的朋友。那我刚回国的时候，后来有一阵子都没联络。没联络的原因就是我比较落魄一点。你落魄？对，我一阵子好落魄。你不是在教书吗？没有，我之前不瞒您说，我是要拿工会，我拿国家的工会留学美国哈佛大学。是，但回来之后就是一直找不到事，跟现在情形一样。对，一直。为什么你哈佛都回来了还找不到工作啊？当时就是一个社会状况嘛。现在这个情形可能更普遍了，对吧？对，现在情形普遍，这是可以想象的。可是你哈佛回来那个时候落魄到什么程度嘞？就是只能兼课，经常在兼课，然后有些事情不顺利。后来因为他这个是他为什么他主动找我的？因为我都不，因为人落魄的时候不想见朋友。对，不会主动联络。对，不会主动联络。所以是蔡教授，你听到他落魄，然后打电话要捐助什么？不是这样子，就不知道什么原因。但10年前，我大概就在做一些行政工作，那做了一个阶段，我就发现说想要，想要联络他，因为我想到他。
就上网找一些资料啊，确实我看到的资料是跟我想象中是有点出入，因为他大学是非常顶尖的，无人出其右的。那他在大学的时候是很棒的学生、啊。对对对，我就直接去找他了。哦，直接找就聊一聊看。我看到他做了很多的一些东西发明，那我看到这些东西，其实我觉得真的很棒。因为以前我们在教学上没有这些东西，像类似像刚刚这些作品哦，所以你看到他的时候，周教授已经在做海浪了，已经有很多的作品了哦。那我觉得他也许啦，其实他只是没有整理出他的东西，所以那时候我便和我内人哈，也是我们的同学，你什么同学哦，你们是班队，班队结婚的哦。然后我们就帮他的资料，就是把他 key 到电脑去，然后就介绍到，因为认识了几个学校的老师，然后就寄过去，那很快的他就走上学术这条路了。哦，当你知道周教授在做海浪发电的时候，你是直接就帮助他了，还是说周教授你去找蔡教授协助你？我不会，我们之前都其实不知道，其实他也不是完全知道我在念海洋的。他是照理说应该是蔡教授你先做海浪发电吧，怎么会周教授先弄？你是做海洋的人。其实做海浪发电做到一个阶段之后，你当然在物理上那个浪不管什么形式，我都可以转换过来，转换成能量。但是你做任何绿色能源，一定要对绿色能源本身了解。是，譬如做风力，我们得对风场的一个观察，气候啊各方面，对对，风向啊、风速啊，还有它分布型做观察。那我做到某个阶段，必然要考虑这个问题。那我就常常跟他聊天嘛，就提，发觉他怎么在做海浪，所以我就知道他这个他这个研究方向跟我的是完全需要很紧密做结合的。因为他对海浪非常了解，他对海浪非常了解，而且还有一些比较独特的这个心得，就是预测、预测、观测海浪行为。是，那这个对我们发电机设在哪边、设置地点、发电机的大小、发电机怎么设计，都有一定的影响。所以这就是我自然而然跟他非结合在一起不可。是是是，我们台湾四面环海，东南西北的海洋海浪的状况其实不太知道，那蔡教授要不要给我们解释一下？台湾的地区哦，我们讲刚刚讲到凤狗浪那一块，东北角这边浪最多，大概七成的凤狗浪事件都在东北角。那相对的，其实东北角它的潜在的海浪的发电的能力也比较强。所以整体来讲，我觉得在东北海域上面，其实海浪的潜能非常的高。那据专家估计，大概它的发电力大概是两个合适的机电组的发电量这么大。假的？真的？就全部使用的？没有没有没有，不是全部使用，只是可用的。我们专家估计，其实我们刚刚讲是两个核电机组，其实还可能更高。哇！如果以周教授的发明能够真正实现的话，那这个可能还会更高。那东部、西部、南部呢？因为像东部也有人冲浪啊，浪向海象还不错啊，然后南部也是有啊，西部海感觉好像稍微平静一点。可能是地理位置的问题，就是说其实我们在设置这个地点的话，其实也不适宜太深的水域。因为太深的水域可能在设计这个放在这个平台上放上去比较难固定，这样以及比较难。对，所以以东北角可能它的水域也不是那么深，但是浪又蛮大的，其实还蛮适当。所以以蔡教授的角度上看，就是说如果要做海浪发电，东北角可以一开始可以在东北角这一块。然后问一下，就是像台湾，就是如果就是不要太深的话，那我想到说，像瀑布下来，不是河流里面就是小水潭，其实这样瀑布冲下来也会有就是小的波的话，那有没有办法说，例如淡水河装一个，然后或者十份瀑布、乌来瀑布也都装这种装置，就瀑布发电对。周教授，瀑布有没有可能发电呢？当然，这里面有景观的问题，有它的对这个叫成本的问题。瀑布发电，它这个整个瀑布它有多少发电量？如果很大，当然可以用。但如果小瀑布，发电量不大，而且又破坏景观，这个我想它有它的限制。那河道里你要做发电设备，那河道的这个疏洪的功能啊等等都会受到限制。像譬如说做海浪发电，我们同时要考虑这些问题。像那样的东西，它去做实验的时候，相对来讲环保的问题会比较小，环保重要。了解。所以它的可行性高，就是说不只是考虑科学问题，也同时也考虑到成本、是实际操作、是还有环保的法规的问题。所以这个它蛮接近实用的。OK。那以蔡教授来讲，我们第一步假设在东北角可以设海浪发电厂，那
接下来第二步、第三步，你会觉得哪些地理位置是比较适合？其实我们这样来看，如果东北角能够做的话，其实就够了。台湾的发电量其实不需要这样就够了，够了。周教授，这样就够了。我认为是对的。我觉得能补充一部分我们的电力使用，就已经够够了。那这个呢？因为老周刚刚在卖瓜嘛，就自卖自夸这样子。我要问一下老蔡，这个机组啊，老周刚刚讲说，它实际真的可以执行啊？现在已经差一小步了，我觉得可行了。我觉得他的想法非常的简化了很多东西，而且，我觉得他实现性很高。嗯，那我觉得，而且这个应该是在国际上应该没有人这样去做过。是哦。那也是我们国内首次有人这样提出来的。哦。那这种技术如果能够真的深耕到台湾，对整个台湾来讲是非常有帮助的，所以我的看法是，那就你们两位来讲，一个研究海洋海浪的，一个做海浪发电的，好像都这个结合起来已经是这个世界无敌了嘛？那为什么你们还要继续教书呢？就赶快去结合这件事就好了啊？怎么还继续在学校教书啊？教书这个其实它并不是个职业，它是个事业。嗯，我们特别是现在科学教育这一块，在台湾。我觉得好像变化比较大，科学教育这一块啊，如果我们有兴趣，你可以听看奥巴马，美国总统奥巴马，他现在每天在演讲，他演讲在学校里演讲，在国会里做报告，是，或者他在白宫里做科学展，非常重视科学教育这一块，因为比方说科学教育对于我们国家未来发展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自己在科学这方面走那么久，我对自己有一点心得。那我觉得这个事实上应该替我们的国家做一点事，因为这个会决定我们国家的未来。这个不是，甚至不是我讲的，奥巴马也这样讲。所以事实上，你真的会希望我们在阅读的过程，比方我们可以念一些这个文学啦，念一些什么的。可是你更希望把这一般的科学知识能够普及的话，其实是更好的。对，科学应该变成我们文化的一部分。我是觉得这样。蔡教授，你想法呢？的确是这样子。其实我们这近几年来看呢，因为我是走教育的哈，就是近几年来看，其实在基础教育上面，我觉得好像越来越薄弱。不晓得在座两位同学吗？这要问一下啦，周彤有没有基础有没有越来越薄弱？就是科普知识的话，就是高中的时候，可能国高中就是一直念考试的，然后就很少教更生活化的，就是可能就是一直背公式，然后写题目，但要真的能够实地去学到一些很生活的东西是很难的。嘉文呢？你念书的时候，念书就像刚周彤讲的，就是一直都是考试念书，但就没有那种实作的机会。那其实，在生活上，科学是有非常多可以应用的部分，所以那时候我也觉得还蛮可惜的。所以这个蔡教授的理论完全正确，都很希望多补充一些这些科普的东西啊。对，这一定要做的。我想，如果国家的竞争力要提升的话，这一块如果再持续下去，我们会有点担心。是。好，今天跟两位聊呢，除了在聊海浪发电之外呢，也让观众朋友知道哦，就是在一些科学的知识上面，希望大家有时间多多去摄取哦，去了解一下，因为是非常好玩的事情。那在海浪这个发电机呢，在周教授的研究之下，我觉得就差那么一点点了，好像这未来是非常的光明哦。可是，在真正光明之前呢，我们还是要小心这个用电的问题。那有非常非常多在讨论我们的能源啊、环境的问题之下，我们能怎么做？在这海浪发电机还没成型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做呢？记得只要省下6%的电啊，每个人省下6%的电，我们的电力其实就足够了，就可以减少很多环境的问题，好吗？绿色的行动需要我们亲身去实践，幸福感也会在实践的过程中一点一滴回馈给我们。绿色幸福学，我们下个礼拜再见，谢谢，谢谢，谢谢周教授，谢谢蔡教授，谢谢。